昨天花坊餐厅接了一个20人的订餐，我真的有点忙不过来了。还好丁一哥提早结束约会回来帮我，看到他，我心里又高兴又难过。高兴的是他在乎我，难过的是陪在他身边的人永远都不会是我。 丁一哥，你不是跟艾丽去约会了吗？他回去了。哦，你是来找佳佳的吧？他和英东约会还没回来呢。我是来找你的，有些事情我想跟你说清楚。进来吧。 你是跟艾迪发生什么事儿了吗？没事儿，他说我想象的跟他有差距。艾迪说我有放心不下的人，他希望我能有勇气去拒绝不爱我的人，去接受爱我的人。微微，其实在我心里有一些话我一直说不出来。你吃水果吗？我去帮你洗点。你听我把话说完。其实我知道，你对我很好，你对我的这些好，我都放在心里的。就我说不出来，我怕我说出来之后，我们的关系不像以前了。我很怕失去你这个朋友。你对我来说很重要。你对我来说也是很重要的朋友。我从小就没有父母，万家家的小厨房给了我一种家的感觉。每当看见人家一家3口来吃饭，我就感觉像是在给我自己家人做饭一样。包括 V Love 对我的感觉也一样，我能感受到来店里的每一个客人的那种幸福。不知道为什么，看到别人开心快乐，我就很高兴。我觉得你不用对我对你的感觉有太大的思想压力。我之所以为 V Love 付出这么多，是因为我想要留住这种幸福感。我之所以对你这么好，也是因为我害怕失去你这个像哥哥一样的朋友。你应该也是这种感觉吧？是啊，我们是最好的朋友。可是菲菲，我回来啦，佳佳，咦，丁一，你也在？你那个是什么？鸡汤啊！你最近那么忙那么累，我给你弄点鸡汤补补。太好了，有鸡汤可以喝了。那你先陪丁一哥聊会儿，我去把鸡汤热一下。啊，好。我是不是打断了什么呀？没有啊，你来正好。哦。嗯。哎，你不是去跟艾迪约会去了吗？啊，对，去了。怎么样啊？浪漫吗？他说我和他臆想的不太一样，但是我觉得这种浪漫，一般人是体会不到的。
最近过得怎么样？挺好的。你呢？我也挺好的，挺好的。换了新发型了。想从头开始。挺适合你的。谢谢。啊，你来打球啊？啊。哦，我来弄演唱会的事情，一定哥做监制。我知道，我也会去的。那我，哎，借我50块钱吧，忘记带钱包了。小鱼去饿了。当当。哇，怎么是你呀？你不是要去开会吗？因为太想见你了，所以就跟他们撒了个小谎。哎呀！这几天太多事情冷落你了，希望我们的感情不要受到影响，好吗？想你了。平时做事儿你没得挑啊，又热情认真，但就是太冒失。我一会儿约了艾迪和康子瑞谈电影的事情，你也一起背。你想撞死我呀？好啊。我死了。那岂不是我要逃课了？以后注意点啊。好好好。这是我第一次当电影出品，你不陪我一起吗？爸。手，把手拿开。让你开会你不去是有事儿，什么事儿啊？谈情说爱呀，遛马路啊？啊？不是爸。说怎么了？什么事儿？哎，爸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严肃点好不好？我怎么到这儿来了？我给你看房子来了，给你看房子，为了你。可是你呢？为这个女孩子，你，叔叔好。啊，你跟我来。我去一下。不会耽误你很久，就一个车程。爸，其实我……好了，别承认错误了。你谈恋爱有爱情没关系，但你不能有了爱情，你什么都不管不顾了。好，咱们先谈公事吧。今天早上开会，咱们公司出点问题，前2天股票严重跳水，为什么？
吴雨婷背后搞鬼，我查了一下，他的公司很快就要上市了，他这么做是有预谋的。这不可能吧？吴叔叔跟我们家的关系一直都很好啊。平时看起来都不错，但是你记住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永远的朋友，有的只是永远的利益。假如现在，比如你跟那个吴安波谈恋爱，那我跟老吴就是亲家了，也不至于这么为难了。以前吧，我睁着眼闭着眼，现在不行了。我要提醒你，别陷太深，那个女孩子配不上你，你们是没有未来的。爸，我想你需要给万佳一个机会，他很有艺术天分的，他的画在欧洲都很受欢迎，我相信他一定会成为一个有名的画家。你给他点时间。哼，这种女孩子我见得太多了，想嫁入豪门，虚荣心、心机哪个没有啊？老爸不封建，我不想压制你。如果你们两个真相爱，可以是情人关系，可以同居都行。但是我提醒你，我的儿媳妇儿，一定是这个家族带来利益和荣誉的。儿子，你是我唯一的亲人，我不想争来吵去，搞得不愉快。好，现在你告诉我，谈得怎么样了？要不我先去找艾迪跟康子睿，你还能来吗？回公司。老爸多爱你，儿子啊！拿什么呢，康公子？拿点东西。韩定一，哎，艾丽姐，气氛热闹啊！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怎么，你有没有现任女友？我这个前女友不可以来看你啊？你不欢迎我？
欢迎，当然欢迎。我已经好几天没看见你了。你想我了？别闹了。那是我想你了。我不像某些人，什么话都藏在心里，藏着掖着的不说。我这个人呢，心直口快，做事坦诚直接。哦，对了，其实我是来看我们家康公子的。是吗？看见没有，有人想我，瞧瞧。哎，我可要吃醋了。对了，刚才你们在忙什么？要不要我帮忙啊？哦，可以啊，来。啊，你把这咖啡豆啊磨成粉之后装进去。好的。哎呀，我刚想起来，街角还有咖啡厅等着我谈生意呢，那我就先去了。哎，康薇薇是主厨，谈生意的事儿不是应该老板才去的吗？哦，那我去吧。艾迪，你先坐一会儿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哎，这里真漂亮。来，我带你看看。我还真没有好好的看过这个地方，一定花了第一班长和你不少心思吧？哎，太美了，真美！我特别喜欢这种长在泥土里的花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它是活着的呀，是青葱的，迎着太阳生长的。花店里的花，好像摆设一样，是花最后最灿烂的生命。可是有多少人会去田野里看花啊？不折断它，它只会枯萎在泥中。所以，把它送到这花店里来，等欣赏它的人把它们带回去。是，跟爱情一样，当它含苞待放的时候，一定不要去阻止它。他一定要找到一个懂得欣赏它、珍惜它的人，即便是短暂，也是幸福的。来，这朵花儿代表你心底爱的那个男人送。谢谢。这一朵呢，代表你心里爱的男人送给你。真幸运，艾迪姐送我花。勇敢点儿，去追逐你的恋爱梦吧。没有太大问题，但是待会儿把伴奏调低一点，我想多听到我的声音。谢谢啊。来，下一个。辛苦了，喝杯水吧。哇！你放弃的机会被别人抢走了，还是高富帅呢？别瞎说。我有朋友在那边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呗。来了。哎，你们一直在这里啊？是啊。我给你介绍一下吧，这是我们唱片公司的老板孙勇，这位是韩定一。哦。这个是华佑熙。哎，你好，你就是定一啊？小艾经常跟我提起你，感谢你以前在唱片事业上鼓励他发展啊。都是他的天分。老板很年轻啊。已经老了呀。现在的唱片事业啊是面向年轻人的，我应该多多和你们交流才行。哎，我的名片落在车里了，我去取一下。你有什么需要拿的吗？没有，这里那么多同学帮我，你待会儿就听我唱歌就好了。失陪一下。哥，你这次真的失恋喽？那得让我尝试一下失恋的感觉。你不要在这里装痛苦了。男人在恋爱中得到的痛苦，总是比女人少的。你没有爱过，怎么来的失恋呢？但总有些失落吧。好，给我一个失落的位置也不错。看来你是一个很明快的人啊。那当然，女人的青春是非常宝贵的，我可不想一直拽那些我拽不住的东西。我爱他，他不爱我的，我不想要。他爱我，我不爱他的男人呢，
我也不好让他等，对不对？我说的不是你。其实我说的是孙勇，他一直都在追我，我呢就在逃避他。找到了你之后，算是把我心里的那段初恋给结束了。我需要带着爱继续前进的，所以我现在在事业和爱情上都签给了他当我的经纪人。初恋呢，总是让很多女孩子误解了爱情，总是在牺牲中等待那些错过的幸福。好了，别说了，在你发表你的言论之前，我进去拿点吃的和喝的啊。其实，美宝真的是一个很好的女孩，有些她错过了。难道就是你弟弟一个人错过吗？你呀，不要再玩暧昧了。我去试一下了。高总，从纽约飞上海辛苦了。我就是那种人，坐头等舱也觉得累。对不起，我最讨厌别人做事不仔细。你要好好的记住，不要再犯这种低级的错误。是。我的包比人还要金贵。是。高总。有一种冲动，在分开的时候，想再次将你挡在我身后，把曾经无奈的阻碍都撵走，让那些时光能重新守候。再次相遇在多年后的今天，本想装作陌生人视而不见，可看到你陌生又熟悉的脸，还是鼓起勇气与你微笑寒暄。现在的你还好吗？现在的我还好，你呢？明知道和你早已没有结果，却还希望你好好的生活。这种心情已与爱情无关，它只是见证你我曾共患难。谢谢你，曾给我最温暖的相伴。谢谢。今天咱们花店不是还有一个30人的小宴会呢吗？我早上起来吩咐小金去准备，不知道他现在准备的怎么样了，去看一眼。哎，薇薇，花店是叫回头客的嘛。再说了，你是这场演唱会的监制，走不开。那就由我这个看公子助理吧。到时候回去看你录的直播，不是一样吗？那你一个人可以吗？你忘了，还有那个4眼小田鸡王冬雨呢，他一会儿回来找我的。行，那我这儿看完了去找你。一言为定，不见不散。
在？当然了，我们不是说好一言为定、不见不散的吗？那万一我忘了呢？那我就等到第2天早上，你总要来开门的吧？到时候我就这样看着你，让你内疚，让你不知所措。不会吧？这样你就当真啦？我说你这个人就是这样，分不清哪句是真话，哪句是假话。如果你真要是不来的话呢，还有艾迪姐的歌陪着我，还有她送给我的这枝花。艾迪姐走了，演唱会结束了，就只剩下这枝花，还有她的照片。是啊，结束了。可这一切是来得多么的不真实啊！你是第一当事人，你怎么会觉得不真实啊？我没想到我还能出现在别人的梦里，而且还是初恋。其实你出现在很多人的梦里啊，只是你自己都不知道。薇薇，你记住，以后别再傻傻等我了，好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不明白。以后你要找我，你就告诉我；你等我，你也告诉我。我不希望你自己傻傻的等。我知道独自等待很难受，因为我受过。来，儿子，跟妈聊聊天吧。啊。妈今天心里挺不舒服的，因为艾迪走了，妈特别喜欢他。他身上有妈妈年轻时候的影子，什么事都不撞南墙不回头。可惜，丁一不喜欢他，他又不喜欢你。感情就是这样。一个人跑，一个人追。有一天追的那个人累了，不追了，这缘分啊就这样断了。每次都这样，哎，太不公平了吧？
离开这么久，没想到现在变得如此迷人啊！高总，您要的名片已经印好了。